邓紫棋常透过影片分享生活，最近为了写歌跟开会，都会在洛杉矶待一阵子。她也特地租了一栋私人豪宅，25日里头超豪华设备曝光，真是让大家羡慕又嫉妒。邓紫棋住的别墅，户外私人泳池，除了风景超美，还设有恒温功能，再冷的天气也能游泳。室内3层楼高的落地窗，抬头就能看见蓝天白云。但最厉害的来了，2楼居然有私人电影院，旁边还有爆米花机可以使用，也让邓紫棋超兴奋。一边工作一边娱乐，她也透露自己已经完成4首歌创作。但要住在这么享受的空间里，一天可是要花上人民币10000元。紫棋应该是不在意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